哇！啊！我的天哪！啊！我的天哪！事情是这样的，当天晚上12点，饭团突然诡异地跳上了沙发，因为沙发套拿去洗了，所以内心呢就放在沙发上。然后饭团上来就是两腿一张，尾巴一翘，昂首挺胸。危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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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久不见，当你看到我出现，再次回到你耳边。事后他在扒沙发的时候被我看到了，立马我就把汤圆妈叫来了。妈妈，快来！你穿衣服了吗？来，干坏事了！你来看，啊！饭团干的。吵死了！我就听见他扒拉的声音，在那边扒，然后我过来一看，好家伙，尿了！那他还在抖腿，你看。是不是你干的？啊，臭不臭？臭不臭？你是没有猫砂盆吗？我跟你说啊，猫砂盆在这里。气死我，妈妈气死了！哎呀，哇，他脚上都是尿，哇，他踩的都是，他是尿在脚上了吧？他整只脚都湿了，你看他。现在是凌晨12点半，我们正打算休息。对，好，然后他现在做了这种的事情。看我穿的衣服，好应景啊！现在只能这样，先把垫子往外扔阳台，因为我现在晚上肯定是没有精力来洗这个了。然后他现在脚上全都是尿，地上已经全部踩过来了，所以地上要拖地了。开个扫地机器人拖地。事情呢是这样的，因为我们昨天把臭臭换到这里之后，把猫砂盆放在了那个桌子上面，所以呢，他们可能不会上厕所了，因为去了新的地方，不知道怎么上厕所了，所以导致了饭团可能憋了一天的尿，没有地方上厕所，就去沙发上尿了。那怎么办呢？这也不能怪他，不熟悉。但你呢，今天洗定了，你逃也逃不掉，我跟你说，逃也逃不掉。啥人也不要想得了我准备好了。逃不掉的啊！想跑是吧？想跑是吧？真不错。啥人也不要想得了我。跑呢是跑不掉的了，门呢已经关上了，今天的命运呢已经定了啊！臭死了！这个水冲到他的脚上有尿的地方，就散发出了一股猫尿的味道。所以说，就是猫尿比猫屎还要臭，是吗？猫臭的就是尿。你呢也是的，成天东爬爬西爬爬，上爬爬下爬爬啊，爬的到处都是，身上到处都是灰。他好像知道自己错了哈，一声不响的。怎么了？想跑啊？我看看你跑得出去吗？啊？你今天就算跑到客厅，我也得把你抓回来。看，哎呦，姐姐妹妹在门口守着呢，弟弟洗澡呢，要来吗？啊？哟，这是真爱呀，团圆。啊，年纪大了，感情升温了。乖一点啊，今天是做错事，知不知道？他倒也好像听得懂似的，一声不吭。以前洗澡还嗷嗷叫两声的，今天真的是一声都没叫。现在他睡了。乖得像狗似的。我感觉在给一只小狗洗澡。哎呦，尾巴翘起来了！哎呦，看，哎呦，摸尾巴翘起来了。他好像知道自己错了，真的知道自己错了。今天怎么这么乖啊？不然哥逼的，他那个爪子你给他洗一洗。洗的，尤其是这个爪子。这爪子臭得很，我给你多洗洗。他今天好像真的好乖哦，啊，知道被爸爸骂了。来吧，看你这么乖，今天都不骂你，冲一冲。不上。哟，
这就开始叫了啊！刚说你乖，刚说你乖啊！这下好了，你的爪子有你特殊的味道了，踩哪儿你都有你的味道了。脸，好了好了，快点！是不是烫啊？不是烫，他知道好了，他聪明得很。小猫咪智商很高，他知道要好了，冲水了。哎，你吃都洗了多少年澡了？对呀、哎，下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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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这扒着不放的，没有剪指甲，它这个也剪不了指甲，指甲上都是尿，怎么剪？淡淡洗一洗，尾巴啊，弄好就好了。啊，差一点，差一点，来了，擦擦干净，好，就行了。啊，擦擦干净，咱们去烘干了啊。熊孩子，宝宝啊，宝宝走了，走了，爸爸抱。哦，抱着爸爸。去吧。第一次用这个哈，饭团。小圆要去看你老公吗？要，爸爸抱。看，你老公。哎，他哈他了。虽然刚刚汤圆闻了闻就走开了吧，可是你看，他还是在这边默默的守着，眼神不是很友善。哎呦，还回过了头，没眼干。昨天晚上太累了，我3点才睡，沙发垫子我就泡了1夜没洗。今天呢就要洗一下沙发的垫子。我经常看到很多私信啊，问我说猫尿如何除味啊？正好用这个机会呢，我跟大家说一说我的方法。首先呢，我是用小苏打跟白醋先泡，泡完之后呢，再放进洗衣机正常的洗就可以了。一遍不行呢，再来一遍，一定要洗到完全没有味道，不然猫呢就会在原地尿的。好了，那么我要和汤圆妈去洗垫子了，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汤圆。